转弯看 A 柱，出库看 B 柱，倒车看 C 柱，这么简单的开车技巧，竟然还有很多新手司机没有掌握。那么今天暴弟就来分享给大家，新手掌握以后能够有效提升您的车感。不清楚的朋友记得点赞收藏起来，多看多练，下个老司机就是你。首先第一个，转弯看 A 柱。当咱们开车需要转弯的时候呢，前方有一面墙，你只需要观察挡风玻璃和左侧 A 柱这个夹角，当 A 柱的夹角和前方墙面的接地缝重合以后，此时向左或者说向右打满方向都不会发生剐蹭。马路牙子也是一样的，当需要转弯时，我们 A 柱的夹角和前方马路牙子的下边缘重合时，此时方向盘打满一样可以安全的拐出去，不会发生剐蹭。第二个，出库看 B 柱。当你开车遇到这种倒车入库需要出库时，并且两边都停有车辆，那么咱们如何安全的出库呢？很简单，咱们先直线往前开，当车辆的 B 柱越过旁边车辆的车头或者说车尾时，我们再向左或者说向右打满方向盘，这样就不会剐蹭到旁边的车辆。遇到直角转弯的时候也是如此，当咱们的车辆 B 柱越过旁边的障碍物或者说墙面，咱们一把方向也可以拐出去。低下车库旁边的柱子也是如此，B 柱越过柱子再打方向就可以安全的通过。咱们可以利用这个点位举一反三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能够获得更多实用的场景。第三，倒车看 C 柱。当你倒车的时候，注意观察旁边车辆的 C 柱，只要 C 柱越过旁边的障碍物以后呢，此时两者就在一条直线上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再打方向盘去倒车，车尾就不会剐蹭到旁边的障碍物。第四，当车尾朝外出库时，只要 A 柱越过了旁边的车子再打满方向，车头也不会剐蹭到旁边的车辆。第五，窄路会车的时候，只要旁侧的大灯在咱们左侧 A 柱夹角以上，就可以安全通过。右侧也是同样的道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右侧会车只要能够在右侧 A 柱的夹角看到右侧旁车完整的大灯时，我们通过都是安全的。最后呢，暴弟提醒大家一下，咱们这个 A 柱还有咱们这个 B 柱，为啥能给咱们当一个点位去使用呢？正是因为它是一个固定的实物，它在咱们车上的位置不会变，所以咱们开车的时候它不仅仅能够给咱们带来便利，它一样会给咱们形成一个视野盲区。因此当咱们需要左右转弯的时候，特别是左转弯，那么这个左侧 A 柱它的一个盲区会更大。现在暴弟上车来给大家说一下这个 A 柱和 B 柱的盲区。现在咱们坐上车上以后，咱们首先来说一下 A 柱盲区。我们来看一下此时我们在车尾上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我们出车库想要左转弯的情况下，我们一般都会看一下左前方没有车没有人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就像这种情况，我们直接把方向盘朝左打满往外开，那么肯定会发生剐蹭。为啥呢？这就是暴弟给大家说的 A 柱的盲区。由于左侧 A 柱距离咱们驾驶员比较近，所以说形成的盲区会更大。我们侧身来看一下，盲区后方是不是有一个行人？那如果说你没有侧身观察，是不是就会撞到他？所以说当我们想要转弯或者说变道的时候，不仅要观察我们想要转弯这个方向，更要这样侧身观察一下 A 柱后方，确认安全以后再拐弯。好，我们说完 A 柱的盲区以后，接下来说 B 柱的盲区。我们先不看 B 柱大家看一下，一般很多老铁想要变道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先打左转向灯，然后呢观察后镜，确认后方没有安全以后再去动方向，对不对？那么此时我们打了转向灯，观察了后镜，发现后方没有车以后，如果说你变道，那肯定会发生剐蹭。为啥呢？此时我们来看一下我们 B 柱方向的一个盲区，这个就是接下来暴弟要给大家说的 B 柱的盲区我们看一下 B 柱后方有一辆车，如果说我们变道的时候，你只打了转向灯，观察了后视镜，确认后方没有车以后直接变道，距离我们这么近的这辆车，那是不是肯定会与它发生剐蹭呢？所以我们想要变道或者说超车的情况下，我们打了转向灯，观察完后视镜，然后呢再往左，这样再往左扭头观察一下 B 柱的盲区，确认安全以后，你再去动这个方向。因为这辆车它在咱们这个位置时，你在后镜中是看不到的，所以说我们要警惕 B 柱的这个盲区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，咱们车辆 A 柱 B 柱的盲区是不是非常危险的？只要咱们了解过以后，那么咱们开车就能避开危险。那好了，以上暴弟分享的转弯看 A 柱，出库看 B 柱，倒车看 C 柱，只要你能够掌握以后，能够有效提升你的车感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感谢您的观看。